喜那英，恭喜那英，有请，有请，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那英。师兄的热烈拥抱，谢谢，谢谢，谢谢。有请金铁霖老师。念三，2011年度北京流行音乐典礼年度最具影响力演唱会大奖，得奖的是，请看大屏幕。开心要听他，喜庆要听他，好日子不能没有他。有中国人的地方，就有他的歌声。他是东方美的化身，他是中国民歌的杰出代表。2011魅力中国宋祖英巡回演唱会将中国民歌的动听音符为中国民歌与时俱进的发展树立创新标杆。宏大的舞美巨制，美轮美奂的视听盛宴，集合3个乐团200人巨制的伴奏乐团，台北、南京、深圳、上海、天津、郑州、广州、重庆、常州、呼和浩特、成都、北京，跨越海峡两岸，万水千山，凝聚着中国美和骄傲。13场激动人心的恢宏演出，多次大胆创新的跨界合作，创造民歌演出史上的新经典。紧紧抓住时代脉搏，为中国民歌的传承和发展做出巨大贡献。念慈庵2011年度北京流行音乐典礼年度最具影响力演唱会大奖，魅力中国宋祖英巡回演唱会。掌声。首先要感谢中歌榜，唱了20多年，第一次拿这么大的奖，这个离这个终身成就奖差不多挺近的，这奖有点太大了，还有就是我要感谢我的恩师谷建芬老师的，他把我领上了这个音乐梦想的道路上，你教会了我不仅是要怎么去唱，教会了很多，感谢你谷老师。感谢大家，这么晚了，中歌榜一向是颁奖都很晚。他这个主持人对我特别好，叫那英，叫那英，然后叫我叫宋老师。那英都20年成就奖了，他为什么不叫那英成老师呢？唱流行歌的一般都比不上你们，你们叫艺术家。没有没有，我是没有没有，我跟那英都是差不多时间来到北京唱歌的，我们是非常好的朋友，很难得有机会跟他一起同台。得到不同的奖项，我为他高兴。我年龄比他大一点，确实可能就是感觉还是要成熟一点，举止呢也是要端庄大方一点。这个我觉得我要继续保持这种风格，以后希望所有的小朋友能见到我的时候，都叫我宋老师好了。谢谢大家，今天有这样的机会把这个奖项给我，我真的非常的高兴，也已经是第二次得到这个演唱会大奖了。今天晚上还是要特别感谢的是我的恩师，这么晚了，老师一直从7点多钟和谷建芬老师，一直在后面等着，给我和那英颁这个奖，真的我都特别的。不好意思，确实太晚了。
但是这么大的奖呢，也只能是在最后了，所以非常感谢我的老师，这么多年来对我们的培养，对所有学生的培养，老师谢谢您。谢谢，恭喜，谢谢，再次恭喜祖英姐，谢谢祖英姐，谢谢。在龙舟在龙舟出的窟窿，没有结不成的缘，那些。
转那风在转，风不转那云在转，云不转那水在转，水不转那山也转。美嘿哟，流不出的水，美嘿哟，搬不动的山，没有钻不出的窟窿，没有结不成的缘，大小曲
再次谢谢两位宋祖英、那英双音会带来如此难以超越的跨界合作，全场在比热的掌声，表达我们对两位艺术家的精湛合作的诚挚的谢意。谢谢二位，谢谢，太精彩了。可以说我们彼此致敬，携手传承。在这里我们要感谢两位，要感谢我们所有的歌手，要感谢每一位观众，每一位听众，所有的乐迷，还要特别感谢今天我们台上台下给我们带来伴奏的每一位音乐家，谢谢，谢谢大家，实在是太感人太开心的场面了。那在这儿呢，也要祝贺今晚所有的获奖者，还有每一位入围的歌手音乐人们，感谢大家的努力付出，感谢所有的歌迷听众和观众朋友们。就像刚才最后一首歌手唱的 Time to say goodbye， 朋友们，爱自己，爱明天。谢谢大家，春节到了，中国歌曲排行榜在这里再次祝大家合家团圆，春节快乐。